古时候，有个农民正在田里劳动，突然，他看见一只兔子从旁边的草丛里慌慌张张地跑出来，一头撞在田边的大树上，便倒在那儿一动也不动了。农民走过去一看，兔子死了，因为它奔跑的速度太快，把脖子都撞断了。农民高兴极了，他一点力气没花，就白捡了一只又肥又大的兔子。他心想，要是天天都能捡到兔子，那日子就好过了。从此，他再也不肯出力气劳动了。每天他吃完饭就躺在大树底下，等待着第二只、第三只兔子自己撞到树上来。世上哪有那么多便宜的事啊？这个农民当然再也没有捡到撞死的兔子，而他的田里也没有收获任何粮食。农民只好饿着肚子过年了。一个妇女看到3位老人还没吃饭，想请他们到家中吃饭。老人们说，我们分别是财富、成功和爱，我们不可以一起进去。妇女回到家中告诉丈夫，丈夫说，那就请财富进来吧。妇女不同意，我们何不邀请成功呢？儿子建议说，请爱进来不是更好吗？夫妻俩决定听儿子的，于是妇女去叫爱进屋。爱起身进屋时，另外2位也跟着他一起进屋。妇女很奇怪，我只邀请爱，怎么你们也一起进来了？3位老人齐声说道，如果你邀请财富或成功，另外2人都不会跟进，而你邀请爱的话，无论爱走到哪里，我们都会跟着他。课堂上，老师提问的时候，有个同学总是举手，可老师叫他回答问题时，他却答不出来，引得其他同学哈哈大笑。课后，老师问他为什么要这样，他说，如果老师提问时他不举手，同学会在课下叫他傻瓜。于是，老师和他约定，当他真会的时候就举左手，不会的时候举右手。渐渐的，这名同学越来越多地举起他的左手，变得越来越自信。长大后，成为了一位出色的工程师。30年前，一个年轻人离开了自己的家乡。出发前，他去看当地的一位老人，请教怎样才能成功。老人正在练字，就为他写了4个字：不要害怕。老人对他说，孩子，我有8个字要告诉你，但今天先告诉你4个。30年后，从前的年轻人已人到中年，有了很大的成就，也经历了许多伤心事。他回到家乡，又去看那位老人。老人几年前已经去世了，家人取出一个信封对他说，这是留给你的。他拆开信封，里面是4个大字：不要后悔。
中国人有自己传统的情人节，叫做七夕节，就在7月初7这一天。七夕的夕是晚上的意思，所以七夕说的就是7月初7的晚上。中国人之所以称这一天是属于情人们的，是因为古时候有一对特别恩爱的男女，由于种种原因，1年中只有这一天才能相见一次，所以中国人把七夕视为情人的节日。一个老人有3个儿子，这3个儿子经常闹矛盾，天天吵嘴，甚至打架。老人为此很烦恼，想找个机会教育自己的孩子。一天，老人拿来一把筷子，先给儿子1人1根，让他们把筷子折断。3个儿子很轻松地将筷子折断了。然后老人又给每个儿子1大把筷子，让他们再把筷子弄断。可是这次就没那么容易了。老人说，你们是否想过，这些筷子就像你们一样，在一起时是一个大集体，力量很强大。然而当你们互相吵架时，你们就变成了一根根细筷子，很容易就会被人打败。一位学者有许多学生，其中有一位非常勤奋，每天早晨5点起床进实验室，中午在实验室吃完自带的饭后又接着干，到晚上10点才回宿舍休息。其他学生都很羡慕他的精力，老师们都夸他勤奋。然而那位学者却有些担心。一天，学者问这位弟子，你每天几点进实验室？早晨5点。中午休息多长时间？不到1小时。晚上几点回宿舍？10点左右。那你有多少时间思考？学生无言以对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光做不思考，光学不思考，是不会有所进步的。一位长跑冠军把自己成功的经验总结为赛前的准备。他说，每次比赛之前，我都要仔细记一些比赛线路周围的标志，比如第1个标志是一所邮局，第2个标志是一个大广告牌，这样一直到终点。比赛开始后，我就先以100米的速度奋力地向第1个目标冲去，等跑过第1个目标后，我又以同样的速度向第2个目标冲去。40公里的赛程就被我分成这么几个小目标，轻松地跑完了。过去我把目标定在40公里外的终点，结果跑到10几公里的时候就跑不动了，我被前面那段遥远的路程吓倒了。小说《最后一片叶子》里讲了一个故事。医院里，一个得了重病的人从房间里向窗外看去，窗外有一棵大树，秋风中叶子一片片地掉落下来。病人望着飞舞的落叶，身体状况一天不如一天。他说，当树叶全部掉光时，我也就要死了。一位画家偷偷地在窗户上画了一片绿色的树叶，那片树叶一直挂在树枝上，始终没有掉下来。只因为生命中的这片绿叶，
病人竟然奇迹般地活了下来。一位记者去采访一位企业家，目的是获得他的一些丑闻资料。不多时，服务员将咖啡端上桌来。这位企业家端起咖啡喝了一口，立即大嚷道：“哦，好烫！”咖啡杯随之滚落在地。等服务员收拾好后，企业家又把香烟倒着插入嘴中。记者赶忙提醒他，企业家慌忙将香烟拿正，不料又将烟灰缸碰翻在地。企业家的表现使记者大感意外，不知不觉中，原来的那种挑战情绪完全消失了，甚至产生一种同情。这整个过程其实是企业家一手安排的。当人们发现比自己优秀的人也有许多弱点时，过去对他抱有的对立情绪就会消失，甚至还会产生某种程度的亲切感。说起《围城》这部小说，大家就会想到钱钟书。《围城》是钱钟书先生写的唯一一部长篇小说，故事描写了一群20世纪30-40年代中国高级知识分子的生活和思想。《围城》这个书名来自书中人物的对话：婚姻就像被围困的城堡，城外的人想冲进去，城里的人想逃出来。书中还描写了那个年代各式各样的人物，通过细节来表现人物的心理，让你清清楚楚地看到人物性格的各个方面。书中那些形象的比喻，体现了一个学者作家的智慧和幽默。也正因为如此，我们可以把《围城》看成一部有趣的小说。一所大学曾经进行过一次长达20年的调查。最初，研究人员对参加调查的学生们提了一个问题：你们有目标吗？90%的学生回答说有。研究人员又问：如果你们有了目标，那么是否把它写下来呢？这时只有4%的学生回答说写下来了。20年后，研究人员找到当年参加调查的学生们，结果发现，那些有目标并且将目标写下来的学生，无论是事业发展还是生活水平，都远远超过了那些没有这样做的学生。他们创造的价值超过其余96%的学生的总和。那么，那96%的学生今天在干什么呢？研究发现，这些人忙忙碌碌，一辈子都在直接或间接帮助那4%的人实现他们的理想。文彦博生于公元1006年，是北宋时期的政治家。文彦博自幼十分聪明，小时候与伙伴们玩球时，一不小心，球掉进一棵大树的树洞里去了。小朋友试着把手伸进树洞取球，可是树洞太深，怎么也够不着。文彦博看着树洞想了一会儿，说：“我有个办法，可以试一试。”随后他叫几个小朋友提来几桶水，把水一桶一桶往树洞里倒。不一会儿，树洞里的水就满了，皮球也出来了。文彦博幼年用水取球的故事，就发生在他的祖籍山西省介休市。这一故事在中国广为流传。
江南是一个很漂亮的地方，是许多中国人的梦里水乡。它在地理上主要指长江中下游南岸地区。在很多中国人的心里，江南代表着富饶、繁荣、美好。这里景色优美，经济发达，文化教育事业繁荣，从古到今都是理想的居住地。上有天堂，下有苏杭里的苏州、杭州，正是江南的代表城市。人们常常用人杰地灵来形容江南，说明这里地方好，人才多。养宠物有很多好处。首先，养宠物有助于培养人的爱心和责任感。如果你养了宠物，每天必须喂它几次，从而会感到这是自己的责任。其次，你会有一个忠实的朋友，你可以告诉他任何心底的秘密，因为他不会告诉任何人。宠物还会促进主人们之间的人际交往，减少孤独。除此之外，如果有陌生人进来，他会马上告诉你。还有一个好处很重要，那就是宠物可以帮你调整情绪。和猫狗在一起，或观赏游动的鱼儿15到30分钟，就可减轻压力。